家好，今天我为大家讲解一下富乙全自动缝纫机的使用方法。首先，我们先给机器要开机，第一步我们来找开机按钮。下边它分为两个步骤，一个红色按键和一个黑色按键。黑色按键呢是开机，红色按键就是关。好，我们现在把机器开好，然后我们通过 U 盘把设计好的花板拷到这个操作浆里面。在机器的操作浆后边呢有一个 U 盘口，我们把 U 盘插上去，然后我们通过这个操作浆的界面来选择到 U 盘输入，把我们想要的花板来拷到这个操作浆里面。然后我选择下一项，选择2，确定。这里边的花板呢就是我们 U 盘里面的，我们来找到我们想要的花板，翻译下一页。羽绒演示退1针是我想要的花板，那么我来选择它，然后选择 OK。这样呢，花板就已经到了操作浆。对的，退出。退出之后呢，我们通过花样选择，选择1，然后我们来再按选择。这个界面呢，就是操作浆里面一个界面。我们来找到刚才我们输入进来的那个花板。然后再点确定，然后再确定，这样呢它都是传唤到界面过来。现在呢我们的花板已经找好了，那么我们下边呢就给模板来找定位点。现在呢我们来给模板做定位点，我们来移框，中间这个双箭头呢就是移框速度，现在这里显示的是一个箭头，速度比较慢，那么我再摁一下，速度就比较快。我们来定模板定位点，找到我模板上的圆点和砧板上的针孔就对齐，然后这样感觉呢快，我们可以把它降下来。好，模板定位点就定好了。然后在这个操作浆界面呢，还有一个定位点的一个工具，然后摁7。然后点 OK， 这样模板就定好了。最后呢，我们就开始缝制。已经缝好了，我们来把它拿下来。